各位小水手们，欢迎来到我的宝贝方舟。我是哈哈船长，我身边这只可爱的小花栗鼠是我的大副波波。波波，快跟大家打声招呼吧。嗯，波波，波波，奇怪了，波波去哪里了？波波，波波，船长，船长，都准备好了，方舟可以起航了。波波，你看，今天有好多小水手要跟我们一起去冒险哦。哇，好多小水手哦。Hello， 各位小水手，你们好，我是花栗鼠波波，欢迎你们加入今天的冒险行列。时候不早了，大家赶紧登上宝贝方舟吧，我们要出发咯。小水手们，准备好了吗？大家坐稳咯，我们要起航咯。小水手们，圣经故事岛就快到咯。老大，船靠岸了，我们要准备下锚了吗？好的，各位小水手们，大家快一起来帮忙，我们要准备下锚咯。老大，跳板我已经架好了，我们可以下船咯，大家快来。 OK, let's go, 大家快下船吧。这一集的宝贝方舟节目是由旧式传播协会空中英语教室赞助播出。哇，今天的圣经故事岛天气真好呢。嗯，空气好新鲜哦。不仅空气新鲜，微风吹在脸上也好舒服哦。海浪打在脚上好冰凉，波波，你也快过来用海水洗洗手洗洗脚吧。海里面还有鱼呢，这个岛好美啊，真想知道是谁创造了这么美丽的世界和地球。对呀，这个世界好美，对不对？到底是谁创造了这么美好的地方给我们居住呢？又有沙滩，又有太阳、树、花，还有海水跟新鲜的空气。那就让哈哈船长来跟大家说一个故事吧。好呀好呀，我最爱听故事了。说故事前，我们一起来玩个小游戏吧。大家现在深呼吸一口气，捏住鼻子，捂住你的嘴巴，憋气，不可以呼吸哦。我帮你们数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、八、九、十。船长，太难了啦，不能呼吸好痛苦。波波，你才憋十秒就不行了，真是的。各位小水手们，你们呢？刚刚有谁比波波厉害的憋气超过十秒钟的吗？哎呦，船长，我刚刚是问你，到底是谁创造了这个美丽的世界和地球？你怎么不回答问题，反而叫我们憋气呀？波波，你不要急嘛，我现在正要回答你的问题呢。我们地球上的人和动物和许多的生物都需要空气，需要呼吸才能够活下去。可见啊，空气对我们来说有多么的重要。今天，哈哈船长就要来跟大家说说是谁创造了这个世界，这其中就包含了创造空气哦。
最早最早的时候，这时候没有树，没有花，没有鱼，没有人，只有上帝。于是上帝计划着要创造一个美丽的世界，所以上帝就说要有光。于是啊，这个世界就有了光。上帝看光是好的，于是啊，就把光和暗分开了。光亮的时间可以叫做白天，黑暗的时间就叫做晚上吧。好神奇啊，这样就有白天跟晚上了耶。对呀，我们的白天和晚上就是这么来的哦。我们再继续看看上帝又造了一些什么呢？要有空气。原来是上帝说要有空气啊。没有错，所以空气就被造出来了，同时还有天和地。蓝蓝的天，干干的地，上帝还把很多很多的水聚集在一起，它们就变成了河流还有海洋。再来呢，再来呢，我好期待哦。可是光秃秃的地上什么都没有，不好看嘛，所以上帝就说啦，地上要长出各种青草、蔬菜和会结果子的树。于是光秃秃的地上就长出了各式各样的花草树木，五颜六色的，非常的漂亮。太棒了，我最喜欢爬树了。还有很多的蔬菜果子树通通都长起来了哟。上帝真的好伟大啊。虽然上帝已经创造了这么多的东西，可是他还在继续的工作哦。天上要有发光的东西，可以用来管白天和晚上。我知道，我知道，有太阳还有月亮。对，你说对了，上帝就为了白天造太阳，太阳会发出很强的光，带给大地一片温暖。上帝又为晚上造了温柔的月亮，还有许多可爱的小星星，它们会在夜晚的天空里绽放美丽的光芒。上帝真是太奇妙了，他说有就有耶。接着他又继续创造了许多可爱有趣的东西哦。小水手们，你们要仔细听好哦。哎呦，我实在忍不住了，哈哈船长，你赶快说到底还有什么啦。伯伯，上帝做每件事情都有顺序，而且是有计划的，你要耐心，让我好好的跟你还有小水手们分享嘛。你知道上帝创造了日月星宿之后，接下来要创造什么吗？既然世界变得这么美丽，那当然就要有生物，让这个地球变得更热闹一些啊。你说的没有错，接下来上帝继续手上的工。水里要有鱼，天空要有飞鸟。上帝就造了大大小小各种颜色的鱼，在水里开开心心的游来游去。当然也造了水里所有的动物，像是海豚、河马、乌龟，还有走路摇摇晃晃的企鹅，还有巨大的鲸鱼。既然水里有动物了，那接下来是天空的动物吗？答对了，上帝也造了天空中自由自在飞翔的小鸟，像鸽子、麻雀、乌鸦、缤纷的鹦鹉，还有翱翔天空勇猛的老鹰，非常的热闹哦。小水手们，想一想，你们觉得上帝还要再造一些什么呢？天上飞的、水里游的都有了，那接下来当然就是陆地咯，我也是要有朋友啊。上帝接着还造了许多陆地上的动物以及昆虫，像是老虎啊、大象、长颈鹿、小绵羊，以及生产牛奶的乳牛，当然也有翩翩起舞的蝴蝶、辛勤工作的蚂蚁、努力采蜜的蜜蜂，还有在夏天爱唱歌的蝉。哇，我实在好爱上帝哦，他让我在地上的日子都不无聊，给了我好多好多的好朋友耶。
对这一切所造的十分的满意，就说：你们要继续的生长及繁殖。上帝手里所造的花草树木、昆虫动物都开心快乐地生活在这个美丽的世界上。可是这么美好漂亮的世界，有谁来欣赏呢？有谁来享受呢？又有谁来管理这一切的动物和植物呢？那当然就是要有人来欣赏，有人来享受，有人来管理啊。小水手们，你们猜到了吗？没错，就像波波说的，就是我们人类。上帝用一个很神奇又特别的方法造人，他用地上的土造了一个人，按着上帝的样子造的，因为上帝是这么想的：让我把他造得像我一样，这样他才能认识我，明白我的意思，知道我爱他，为他预备了一切，并且他也能爱我，听我的话。原来人是用土做出来的呀，还跟上帝长得一样呢。等做好了那个人以后，上帝很满意地对着他的鼻孔吹了一口气。哇，于是那个人就变成了一个活人的呢。最重要的是他有了生命，因为上帝向他吹的那一口气，所以他和其他的一切动物都不一样。他是上帝特别造的，可以自由地和上帝说话，和上帝来往。哇，人类也太幸福了吧，还可以自由地和上帝说话，和上帝来往，感觉就像朋友一样耶。波波，你还真的说对了，上帝对我们就像朋友一样哦。上帝为那个他造出来的人取了一个名字，叫做亚当。然后上帝又在东方为亚当预备了一个美丽的园子，叫做伊甸园。于是上帝就把亚当带到美丽的伊甸园里去了。亚当在伊甸园的日子的确非常的开心，可是只有他一个人，有的时候他就觉得好孤单，好寂寞。怎么办呢？也帮亚当造个朋友呢？上帝就为亚当想到了一个办法。有一天，当亚当睡着的时候，上帝从亚当身上取出了一根肋骨，做成了第二个人，那就是亚当的妻子夏娃。当亚当一觉醒来，看见上帝为他预备了一个伴侣，亚当简直是开心得不得了。因为有了夏娃以后，亚当就再也不会感到孤单，再也不会感到寂寞了。我觉得上帝好爱好爱人类哦，他造人，为他们取名字，还为他们预备生活的地方，想得真周到。是的，上帝的爱就是这么的丰富又温暖。于是亚当带着夏娃又蹦又跳地在伊甸园里旋转跳舞着。亚当兴奋地向夏娃介绍园子里的每一个动物植物，还和夏娃分享一切上帝为他预备的所有的一切。从此以后，他们就相亲相爱，欢欢喜喜地生活在上帝创造的伊甸园里了。原来我们的世界是上帝创造的呀。是呀，上帝是不是很厉害，创造出了这么多的生命，我们在地球上看见的颜色都好缤纷好美丽，而且每一种植物和动物甚至是人都长得不一样呢。谢谢上帝给了我们这么美好的地球居住，我们应该要好好爱惜它哦。从今天开始，我要好好保护美丽的地球。哇，天色看起来不早了，太阳都快下山了，我们要准备回家咯。各位小水手们，大家集合咯，我们要一起回到船上准备返航咯。各位小水手们，天色变暗了，经过跳板要小心哦。大家都上来了吗？宝贝方舟要起锚咯。起锚咯，各位小水手们坐好咯，我们要回家了。Thank you.
星星闪闪发光，就像你的爱点亮我心，风浪再大我都不怕，你大大的手一路牵着我，我要带上这双星星的翅膀，张开双手飞翔，勇敢不再惧怕，就算在黑暗中也有好声唱，一眼中的情话照亮路里我回家。听着也好就静静哦，真的耶，我们一起数数看有几颗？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。满天星星闪闪发光，就像你的爱点亮我心，风浪再大我都不怕，你大大的手一路牵着我。到家了，到家了，乖乖睡吧。亲爱的上帝，谢谢你祝福我今天平安的到家，请差派小天使来保护我们的家，让家中的每一个人今晚都有安稳香甜的美梦。 Amen。 那我们就下一集再见咯，拜拜。